全世界这一集是不吃香蕉很难过的第二集，好像不是没有问题，不要搞混蛋。那今天我们就先来玩这个 Mario Kart， 哎。给你解除静麦。看影片，你们这声音你们也听得到，我这什么游戏啊？应该要这要修掉吧？这 bug。你是不是确定的？当然没有啊，你自己怎么确定的？我已经截图给你Yeah.
好哎、欸，就放就进麦了。对啊，无聊。好，我们来放，喂，对，这一张一定要投那个赛道啊，只有我一个投那个赛道。投啊！哎、欸，这赛道超高级的，好不好？是迷你点跟宝宝公园哎、欸，我马车最喜欢的脸装赛道哎、欸。直接把那个座位给封了。啊，不是零零地铁啊！啊，抽到我的，真的，太幸运了吧！Thank you.
烦哦，烦死了。好了，没有。Thank you.
以帮我第九名也扣一分。抽到奇诺比亚的海港欸，
气直接被电掉哎、欸！没关系，才第二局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